大哥的减肥食谱是什么？减肥食谱啊？我减肥其实是不吃的，而且我一天不吃的话是可以瘦，好一点可以瘦4斤，但是差一点的话能瘦2斤。那你喜欢那个粉丝叫大哥吗？大哥喜欢大叫大哥叫呗。快到旅行旺季，有没有推荐给 ET 的旅行歌单？Country road, take me home。好像就是 Take Me Home，就是有大自然相间的风景的时候，或者是在那个大道上开车的时候，左右两边都是风景的时候，就还挺有感觉的。13岁的时候，30岁是吗？哦，sorry，我是反着看的。30岁的时候，要不要考虑做世界巡回演唱会？我30岁的时候想做一个很厉害的演唱会，很不一样的一年演唱会。明年，我觉得差不多。我从去年开完鸟巢，我就开始在准备。就是我开完鸟巢演唱会的当天晚上，我就已经开始去构思这场演唱会了。然后一直到今年，但今年有一些因素没有办法实现它，因为它是个新的模式，所以它很难在这么短的时间，一年之内能够实现。所以我们又再延一年，然后明年的时候实现它。对。那我们就好好期待。行，那我们是可以期待一下，我觉得，要期待一下，挺厉害的，哎，是吧？反正我觉得挺厉害的。下次给 ET 们的演唱会合唱曲目是什么？这个我不说，这个当然要保密了，提前准备好了，现场唱那就不好玩了。而且，其实。像去年演唱会的时候，我有一些歌曲都是我临时加的，只是觉得第一首歌大家好像唱的哎很好听，然后唱嗨了，那我就临时又加一首给大家合唱的歌曲，对，看心情。所以你在台上听歌迷在假唱歌的时候是怎么样的心情？因为他们其实唱得很好，我演唱会结束之后，我都会去专门看这个。这就是单独这一个表演的视频，然后我会听大家现场唱的，正在现场弹琴的时候也会很认真的听，就是他们唱的真的效果很好，就会让人觉得很感动，然后会觉得他们都很优秀。